离婚后找前妻复合。哎，慢点，强子。哥，嫂子，我先走了啊。不是，你这往哪开呢？你不回家吗？我不回去。那小子可能在你家呢吧？行了，先去你那儿吧。他们究竟是什么关系？哎，我随便找个地方，先坐这儿吧。我刚刚那个人是怎么回事？你管不着。跟我离婚就为了跟一个渣男在一起？咱俩都离婚了，我跟谁在一起跟你有关系吗？不是，要不我们复婚吧？离婚证和结婚证，我一直带在身上。少阳，我俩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就是想跟你平平淡淡过日子。咱俩当时在一起的时候，没有一个人同意吧？我当时就是想把钱挣够了给你。我管你要过钱吗？我在乎这些吗？少阳，你根本不知道什么是生活，什么是家。你别哭啊！你哭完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之前每次哭的时候，你又在哪儿吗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是真的想回去。我们离婚的事情，我没有告诉任何亲戚朋友。我们。我不想。